Hello， 大家好，我是 AJ， 欢迎再次来到我的频道。对，我今天没有戴口罩了，因为我觉得我还是学不会化妆，就擦个口红应该就算化妆了吧。然后我发现我的那个电话有一个很厉害的功能，就是它会自动帮我美白，所以没有化妆的话应该也是 OK 吧。好，那不是今天的重点，今天的重点是我的 laptop， 对，我的 laptop。其实这个影片是我重录的，因为之前我已经有录过一个影片解释我的 laptop 的状态，可是因为那个地方的回音太够力了，所以整个影片听起来那个回音也是很吵，所以我就打算重录。然后现在我就讲过之前讲过的东西有点奇怪，可是不用紧啦。那今天就关于我的 laptop lag 嘛，在上个星期三的时候我就上完日语课，上完日语课过后，我就想要录那个影片来分享我在日语课堂上学到的东西，给大家一起学习嘛。可是在我 edit 到一半的时候，就当天录当天 edit 的时候，一开始 edit 吧，才1分钟这样子，就整个 laptop 变成超级无敌卡，就是我 edit 的时候，它就卡一个2到5分钟，就是整个 Premiere Pro 写着 not responding， 或者是那个毛鼠或者是那个滑鼠动不到，整个卡在那边，而且它有时候还会帮我自动关掉我的 Premiere Pro， 就是没有 save 到，不然就是我要 force shut down 我的那个 laptop， 然后重新开机，就很麻烦。有时候我 edit 不到1分钟，它又卡一个2到5分钟，就一直持续这个状态，然后就根本无法 edit， 我就花了1个小时，我才 edit 了1分钟多。点，然后我就放弃了，就问我哥哥为什么我 laptop 这样子嘛，他就讲我的 laptop 的 RAM 不够，目前我的 laptop 的 RAM 它 built in 的是4GB， 然后那个 Premiere Pro 我看那个 Task Manager 的时候，它的那个 memory 已经高到去90多%，然后 Premiere Pro 是吃了1000多 MB 的，超夸张。1000多或者2000多 MB， 就整个变成超级无敌卡。然后我就让我哥哥在 Shopee 帮我买适合我 laptop 的那个 RAM 嘛，就加多一点 RAM 进去，所以就买了8GB 的 RAM。但是我们有拆开我的 laptop， 然后看它里面的 RAM 是适合怎样的模型，然后有上网查一下哪一个 RAM 是适合的。然后其实现在那个 laptop 已经加了新的 RAM。我们先来看一下我 laptop 的状况吧，就我 laptop 在那个时候它是有多么的卡，有请。刚刚已经跳到1000多去了，那现在已经是80多%的那个 RAM 了。可是这个情况还是发生在，它是前天它才发生，它才变成这样卡。之前我 edit 也是还好啊，没有这样卡，是卡可是没有到这样卡。它会整个显得 not responding。现在我是刚开机嘛，所以情况应该是还好一点。看，它卡了，我滑鼠也动不了了。Oh my god！ 它现在还在90多%，这个1000多 MB 吃掉，然后动不了哎。そうですね。哦，变白了。都讲我电话有自动美白的功能。我们就耐心的等那个 RAM 到吧。所以那时候我根本无法上传影片，因为那个 laptop 真的是无法 edit video 的状态。就算我有上传的，那都是之前已经准备好了的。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我哥哥是如何帮我 laptop 加 RAM 的。OK， 我的8GB RAM 到了，我会被划掉这样转。完全看不懂。再讲一遍。哟。
OK， 见证奇迹的时刻。看不到机。他开不到机，GG。不到机。真的开不到哦，有开了。那个吸铁样子放着，才能吸那个 screw 上来。哦，开不到机啊！这样慢的，哦，开了。哟，开了机了。28%呢，之前58%。耶，会使手把咧起会使啊。OK。其实加了 RAM 过后，我有试用一下，现在我的 Beamer 还可以跑到8000多 MB 的 RAM，8000多超夸张啊！因为之前我还没有遇到这个问题的时候，我还是可以 edit video， 就4GB 的 RAM 还是足够我 edit video 的。可是它就是在那个星期三，这4GB 的 RAM 就接受不了这 Premium Pro 了。它就变成超级无敌卡，因为我买的 RAM 是8GB 嘛，所以8加4是12，我 laptop 现在有12GB 的 RAM。可是那个 memory 我看它还是跑到去90多%，虽然还是没有卡啦，可是它偶尔还是会有卡一下。很奇怪耶，为什么突然间会8000多 MB 的 memory 被吃掉？还是 Premium Pro 都是这样子的，可是我之前又没有问题啊，随便啦。那最近我会越来越忙，因为我要赶我的 Final Year Project 的 presentation 要准备，还要准备考试。对，我现在还有在上课，过后还要回大学拿我的东西，所以我会尽量安排时间把之前还没有 edit 好的 video edit 好，然后分享给大家。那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可以点个赞，还有留言分享。还没订阅的话，可以订阅以及打开小铃铛。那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